第一次扮丑嘛，那其实我觉得丑的还蛮彻底的。今天还有稍微收手一点，对，因为戏里面可能再更夸张一点。但其实有这颗痣跟这个牙齿，我觉得就已经蛮丑的。我们牙齿定了蛮多天的，然后还有演我小时候的小大花，他也需要龅牙，对，所以其实还蛮长一段制作期。其实这个根本就不太需要演，因为我们在拍杂货店，就算乡下的戏，那基本上就是他这个扮相，很容易就让我也入戏，就看到他会就是险恶，但是还是很喜欢他，因为从小到大一起长大，对，然后我也是寄住在他们家里，因为我是个孤儿嘛，那平常就是在街头巷尾就是打架闹事那一种小孩子，那本性不坏，就是无所事事。那我年纪比较大，但相对我心智比较幼稚，所以都是大花在管我，那我也会怕他，有时候是这样子。我对冠军哥就是因为我们从小是一起长大嘛，那其实冠军哥因为我长这样子，所以我很常被欺负，然后 然后都是冠军哥来解救，所以他在我心目中就是已经像是那种白马王子，然后到长那么大，我都其实还是很爱恋他，然后其他我觉得就自然吧，因为龅牙真的讲话就是这样。因为他一人分饰两角，所以我觉得心里很辛苦。他昨天跟我讲，他一下子要这样扮丑，然后假设明天拍要演大家闺秀，那转换起来他常会忘记，因为大家闺秀走路有走路的样子，他都会变这样开开的。就是大家闺秀可能要比较很秀气，然后有点贵妇那种感觉，那种姿态。可是如果说就会忘记，虽然穿的是小姐的衣服，但是走路方式是大花的方式。然后因为牙套戴久，其实拿下来讲话会有点台湾国语，所以还是要有一点时间转换。通常一般拍戏都是长时间在一个角色，但是我长时间在两个角色，所以还蛮有趣的。那 基本上我没有爱他，我是完全没有，我是到有一天他忽然从我生命当中消失，我那时候才会觉得说奇怪，这个人平常就好像你养一只老鼠或蟑螂，你就是你又不是你就觉得你房间里面假设有一只蟑螂，那你每次都打不到它。你每次都打不到他，然后但你是要又打看得他到的时候，他。他对他就不见了。然后有一天他忽然不见了，你会觉得说奇怪，我人生当中好像少了个乐趣，还是我生活当中少一个重心。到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说，哦，原来大花在我生命当中占很大的一个角色，这样。他当然会变身啊，他变身的时候变很正，那当然要追一下。